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梁，今天我要把这里给围了。哎呀，一直来都忙，没有时间了。今天抽点时间把这里围了，安全一点嘛。马上要把它这里装修好了，不然呢，到时候再装修就麻烦了。现在努力加油吧。太晒了。那太阳挺大的，很晒。你看这么晒，老表也来帮忙啊！快点哦，休息喽，太晒了先。晒了晒了，下去休息。哈哈哈！我看这个老师一下，老师不会，这个老师不会，他还没反应过来，我都已经把上次写下来了。你不说，你看啊。走喽，抓鱼去喽，快点哦！我进不了了，你们自己抓多多一点鱼回来啦。走喽，走喽。哪个桶来啊？哦，这里有，这里有了。是有了吗？戴错帽子了，他爸爸。这个难抓哦，来想点办法，别的办法来哦。难抓。嗯。你进来啊，进来。我不敢。我也想进去。进来呀。可以啊。但是我不知道鱼在哪里。行，我也进去。行。维姐有没有看到鱼？我连手都摸，看都看不着。下午刚刚进去了。梁哥，你那个是什么东西啊？拿那个什么？哎呦，找网来了。哦。拿网来抓。对呀。太晒了。今天真的好晒哦。是啊。哎呀，你看，就地取材，这个渔网就出来了。我们三个人合力啊，一个人拿一个地方啊。喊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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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喽。可是我速度有点慢呢。要不你来，我来我来我来。爸爸，这鱼好像不怎么爱接近你们啊。接近你。抓得到大鱼吗？哎呦，我又抓到一条了，哎，又跑出去了。你在吗？怎么样？发现鱼了没有？没有。哎呦，全部跑出这里来了。怎么样跑出来的？怎么能跑出来的？哇，一条都没有。为了个寂寞啊。这次一定要抓到它，加油。上不上就看这一网。哎呦，这里有啊，慢来啊，这位。咦，有一条跑到我脚下的鱼没了。哦，这里都出去了，可以。这底下我们没有踩好，看来这个鱼太精了，还是要回去拿那个网来。拿网来快一点，一网就搞定了。搞了半天都没抓到。是啊，现在回去拿网去。拿
是网的，不是一网打尽了。这个肯定是一网打尽了，才够吃嘛，是不是？老妈都跟着你来了。啊？妈的，这个网不好吗？我妈都跟你来了。是啊。这个真是在动真格了不？前面是试着玩一下啊。是啊。预热一下。看看。没有，应该我没来了，你们肯定找不到。对。哎，那里中了。那你就中了字啊，大不大？是没了。哎呦，这里也有。上鱼了吗？上了，上了好几条。你看到这里中了几条？哇塞，这是啥？哎呦，哎呀，中了！你看，哇，两条。你看这里，我发现这里有。哎，这小的放了吧，那大的就行了。那了可以了，哎呀，又放掉。我在这里守株待兔哦。你看，你看，哎呦，出去了。哎呦，好大一条。哎呦呦，飞走了。哎呦呦呦呦，哎呦，把我吓一跳啊！这条是草鱼来的。爸爸，你干啥不抓呀？他跳得那么高。啊，把我吓一跳！哈哈。什么？你还没我妈眼力好。没有。这么大一条。终于抓到一条了，梁哥。把你算就这种鱼啊，这是你的第一条啊。啊？这是你的第一条啊。又差点掉了。你放走了嘞。哎，又来一条啊！对对对，怎么？又来一条了，我就来是来了，别拿了。妈妈，里面有几条啦？两条，有两条，一人一条。平局。哎呀，这里有一条鱼比较大。第一轮平局。第一轮平局。爸爸，那个地方好像有，然后又跳出去了，啊、两条。我呀，这鱼是什么的？地形的。哎，大家看一下，你看这个鱼被抓变成这样子了，哇，嗯，像个船一样。哇，这鱼中奖啊，两条啊，三条啊！哇哈，爸爸，你直接被碾压下去了。我抓的是最漂亮的鱼呀。可是你抓的是最少的呀！就是一抓就抓三条，那他一共有四条咯。完胜啦！叔叔加油，希望你能再抓到四条。小问题。跳上来了，太可惜了，完美！还那鱼是两条，这么快啊？两条，爸爸不行了，梁哥你输了，输得彻彻底底。抓的要抓大的。哇，这条够酷了！哎呀呀，又掉了！爸爸，一种就爽了。爸爸，你这是被碾压的彻彻底底了，没有再翻身的机会了。都快要第十条了，好像够了吧？那么多条了，吃得饱了吧？好像我抓到一条了。你终于抓到一条啦！你看这么大一条，那还不如是输那一条嘞。哎呦，又放走了。老爸是大条了就要放。对的。小条的治疗，我专门把鱼放走的，是不是专门抓鱼的？你知道？我看到大条的，我要放它出网去。嘿，好像够了吧？够了没有？够了，好多了。有多少？嗯，够吃了吗？十多条了。看一下，够了没有？看一看，瞧一瞧。够了就不拿了。那条要了，那条够吃了吗？肯定要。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
看一看，瞧一瞧。哇塞，够吃了没有？哎呦，这条鼻子，够吃了吧？够了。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这条小的不拿了，快点。这条大的可以，小的把它放出去。哎呦。这个螺丝放了。放放放，真是。哎，可以了，这个够吃了，够吃了，有十多条了，有十多条了，够吃了。主要这条是最大的，你说可是不是你抓的？叔叔抓的，是他放的，是他放的，是真的。你放的这一条被叔叔抓到了，这条鱼你看，这个拿回去，什么形状啊？这个是什么鱼啊？新品种鱼来了。还是变异的、啊、变异的走喽，都往回家。